是小事是关注吃完大的课很简单世界不清楚给你一个新视角这个最强的报告今天的节目中，你将看到多元化快速发展的大洲，你所不知道的非洲大陆，提高交通安全意识，平平安安进校园，纠缠不休，章鱼跟潜水员抢夺相机。新闻大大酷，开心说新闻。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阳光。最近在北京举行了2018年中非合作论坛北京峰会，推进中非各领域交流合作。说到非洲，你会想到什么呢？炎热的气候，成群结队的动物，还是一望无际的沙漠呢？其实这绝不是非洲的全部。如今的非洲是一个多元化快速发展的大洲，看了下面这个短片，也许你会以发展的眼光重新审视这个古老的大陆。非洲被认为是人类的发源地，也被称为人类摇篮。非洲虽然古老，但是并不落后。要知道，早在公元前4000年，这片土地便留下了最早的文字印记，其中位于非洲北部的埃及更是公认的世界文明发源地之一。古埃及文明对后世的古希腊、古罗马、犹太等文明产生了巨大影响。在非洲不仅有连绵不绝的沙漠，也有一望无际的大草原。坦桑尼亚的塞伦盖蒂平原上有着世界上最壮观的动物迁徙，有超过70万匹斑马和120万只角马横穿平原。除了撒哈拉沙漠地区之外，位于赤道线上的广大非洲国家，温度常年在20到30度之间，温度适宜，资源丰富，非常适合居住。非洲大陆拥有全球最长的河流尼罗河，在撒哈拉沙漠和阿拉伯沙漠的左右加持中，蜿蜒的尼罗河犹如一条绿色的走廊，充满着无限的生机。非洲还有世界第二大淡水湖维多利亚湖，因为维多利亚湖是淡水湖，所以湖边也成为非洲人口最稠密的地区之一。乞力马扎罗山顶终年积雪，这是著名作家海明威的短篇小说《乞力马扎罗的雪》中的题记。去看乞力马扎罗的雪是很多人到非洲旅行的首选目的地之一。在非洲大陆的南端，南非、安哥拉等国由于离赤道较远，且位于低压带，水量又充沛，所以会有飘雪的时候。现在城市里的车越来越多，我们走在马路上应该注意些什么？哪些地方是车辆的死角？在马路上行走为什么要高起来亮起来呢？前不久在北京汽车博物馆，丰台区交警支队的叔叔阿姨给同学们上了一堂特别的课。这里是平平安安进校园系列活动启动仪式，我是中央电视台少儿频道的主持人杜月姐姐，欢迎大家。为了提高大家的交通安全意识，丰台区交警支队的叔叔阿姨举办了这场名为“平平安安进校园”的活动。平平安安说的可不仅仅是祝福，他们还是本次进校园活动的小使者。两个呆萌可爱又具有反光功能的书包挂件，因为现在同学们个子还小，不容易被司机发现，尤其在天黑或者恶劣天气更容易发生危险。大家好，我是平平。大家好，我是安安。我们长得呆萌可爱，还有特殊功能哦。我们全身都是环保材料，还能反射灯光。天气不好或能见度低的情况，可视距离不足50米，有我们的陪伴，司机就能在150至300米发现我们，大大提高了安全性。活动中，讲师团的老师们还分别以千钧一发时刻的安全带和被发现才安全为主题，给同学们上了两堂生动的交通安全微课堂。随后5名代表发起交通安全联合倡议，丰台
才交通支队的叔叔阿姨说，未来还将推出平平安安微课堂、平平安安大联考、平平安安小编剧、平平安安小使者等系列活动，不断丰富交通安全教育形式，提高同学们的交通安全意识。平安一直是人们关注的话题。近些年，美国校园枪击案频发，为了阻止校园枪击案再次上演，美国各大学校使出浑身解数，不遗余力地开展了多项举措。We need layers and layers and layers of security measures in these schools. People talk about school safety specifically.They sometimes talk about quote-unquote hardening schools. 目前美国94%的公立学校都在学生上课时大门紧闭，81%的公立学校使用监控系统，但这些都还只是常规操作。It's going to be different. It's going to be unlike any other day because of all the new security changes. 各式各样的防弹背包、金属探测器和面部识别系统被派上用场，不少学校还给教师配上了枪。It's at least a step.To hopefully help, you know, deter people from coming. 此外，美国联邦政府近期耗资180亿美元，约合人民币1200亿元，培训高中生如何处理伤口。不过，在批评者看来，这些举措并不能从根本上杜绝校园枪击案的发生，因为校园安全远不只是校园自身的问题。These are all things that are nice sound bites, but if we're truly trying to protect children, we have to remove the threat.That is causing so much damage and destruction, and that's the gun. 在海里潜水遇到章鱼袭击，也许是件可怕的事情。章鱼的8条触手上布满了大大小小的吸盘，被它抱住的猎物很难挣脱。在俄罗斯，一位潜水员就被章鱼缠上了。这段视频拍摄于俄罗斯，潜水员正要拍摄一只巨大的章鱼，没想到这只章鱼也显得对人类兴趣十足。他张开腕足，紧紧环抱住潜水员，即使潜水员把他拉开，他也不依不饶地继续缠上去，好像想把潜水员手里的相机抢走。就这样缠斗了好几分钟，潜水员才终于摆脱了这只执着的章鱼。事后他说，当时并没有觉得危险，只是觉得这只章鱼的行为很有趣。近日，来自英国的95岁老人雷武利在塞浦路斯进行了44分钟的水肺潜水，最深下潜40.6米，打破了他自己在94岁时创下的最高年龄水肺潜水记录。与自由潜水不同，水肺潜水需要携带氧气瓶、浮力调整装置等大量专业设备，对潜水员的体能和技术要求比较高，往往需要长时间的专业训练才能完成。接下来的节目中，你将看到故宫养心殿百年大修开工，将于2020年重新开放，还原历史场景。日本创意神器让雨天少些狼狈。香港即将进入高铁时代，广深港高铁能连接哪些地方呢？欢迎回来，这里是新闻带带酷。说起养心殿，算是清宫戏里出镜率最高的地方之一，而现实中养心殿也是紫禁城里最神秘的宫殿之一。清代共有8位皇帝先后在这里居住。最近故宫养心殿古建筑维修保护工程正式开工，预计将在2020年重新开放。自清代雍正年间开始，养心殿就取代了内廷乾清宫的地位，成为皇帝寝宫和日常理政的中心。8位皇帝曾在此居住执政，殿内目前保留着雍正以后各时期的原状陈列。这里有雍正批阅奏折的西暖阁，乾隆存放书法珍宝的三希堂，还有慈禧太后垂帘听政的东暖阁。慈禧依靠养心殿的一帘之隔，历经同治、光绪两朝，把持着近半个世纪的朝政。养心殿保存着将近2000件文物，几乎囊括了所有故宫遗产要素的类别。养心殿主体是明代官式建筑的遗存，装修则引入了满族抗尚文化，并利用西方传入的绘画开创清廷独有的艺术形式通景画，这些都将呈现在观众面前。塑料吸管大家都不陌生，因为使用方便，在各类餐厅、咖啡店十分常见。可是最近，世界各地的限塑令，不少都将矛头指向了塑料吸管。
为什么要专门针对塑料吸管呢？这些看上去细小便利的塑料吸管给地球带来了怎样的污染和危害呢？这张照片可能大家并不陌生，照片拍摄于2015年，那时科研人员在哥斯达黎加海岸发现了这只海龟，它的鼻子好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经过手术，人们从它的鼻子里取出了一根12厘米长的塑料吸管。事实上，体积细小的塑料吸管由于难以被垃圾处理器抓取，进而被回收再利用，大部分塑料吸管的最终命运是落入垃圾填埋场或者漂浮在海洋上。塑料吸管经常会被海龟、海鸟、鱼类等动物误食，而持续漂浮在海面的塑料吸管则会逐步破碎，形成大量直径小于5毫米的微塑料颗粒。这些有毒有害微塑料颗粒还会通过食物链累积，最终可能进入人体，威胁人类健康。下雨天常常给人们的生活带来不便，为了应对雨天带来的麻烦，日本的一家电视台最近介绍了几款创意神器，用简单的方法就能让人们在雨天少些狼狈。比如这款雨水感应警报器，只需要将感应器固定在户外的晾衣架上，一旦开始下雨，室内的警报器就会发出声音，提醒人们及时去收衣服。还有这款改良型雨衣，比普通的雨衣多加了裤腿部分，不仅能更大面积地阻挡雨水，也让穿戴者的活动更加灵活。最后这款神器则是专为宠物设计的，将雨伞和宠物绳结合起来，一旦下雨，只需要将雨伞部分打开，就能轻松地为宠物挡雨了。科技给人们的生活带来了很多好处，不管是生活用品还是交通工具，都让我们的生活更便利了。9月23号，广深港高铁香港段投入运营后，香港就接入了全国25000公里的国家高铁网络。开通运营后的第一班车将于9月23号早上7点由香港西九龙站发出，到达深圳北站。广深港高铁香港段运营后，将能到达内地44个站点，包括38个长途站点和6个短途站点。香港也将由此纳入全国高铁网络，可直达内地南昌、武汉、上海、北京等城市。从香港西九龙站出发到深圳福田只需要14分钟，而到北京也只需要8小时56分钟。